年拜年，我全身黑色，头发五颜六色，哎娘娘家什么？我们的鼓声随便都盖过你们的歌。I'm not singing, I'm not rapping, I'm from motherfucker. 最强的胡歌，什么 stone player？ 男子穿白色，头发从蘑菇头变长头的那一个。我们是胡歌，我们是胡歌，传统是最强的，传统是最强的。那些小丑颜色，那些小丑颜色，再怎么改革都打不倒我们。你们的骨子动力真的欺骗出息，没有错厉害，那我不会丢脸，至少我的功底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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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是五个，传统是最强的，传统是最强的。那些小丑颜色，那些小丑颜色，改革们改革都打不倒我们。有时候比赛这些东西不是看谁跳舞跳得好，装扮装得漂亮，谁的气势比较大，是虎鹤尖叫，传统流传1500多年不是乱盖的，真的没有，我们先收一点。